随着住房条件的不断改善和提高，房价的攀升，家用中央空调以其不占室内使用空间、完美融合装潢的优点，受到越来越多的消费者的青睐。家用中央空调不仅仅是空调，更是一种优质生活的象征。它隐藏在吊顶中，完美融合装潢，释放更多的生活空间、时尚品味，提升生活格调。现在仍有一些用户在确定购买家用中央空调之前存在一些隐忧：安装施工队伍是否专业，辅材质量是否可靠，如何确保隐蔽工程万无一失，安装质量是否有保障。格力家用中央空调坚持专业化服务的原则，提供高品质的产品的同时，提供一条龙的专业化设计、安装、售后服务，制定了严格的材料选用、严谨的安装施工规范，确保为您提供一个完美的家居空调系统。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格力是如何确保施工质量的。这主要分为5个部分。1. 辅材选择严把关。2. 安装队伍常培训。3. 施工步骤按规范。4. 工程质量有保障。5. 售后服务很放心。1. 辅材选择严把关。格力对安装中使用的铜管、冷媒、保温等主要辅材严格把关，确保质量可靠。同时采用格力原厂出品的分歧管组件，确保了与系统配合的最佳性能。2. 安装队伍常培训。格力系统化的培训机制，经销商必须经过产品、安装、售后3层培训。安装人员必须经过安装知识理论、安装技能实操及安装技能考核3层培训，确保了每一套家用中央空调的施工都是专业的、规范的。3. 施工步骤按规范。格力严格要求，规范了每一道安装工序，确保每个施工步骤都精益求精。让我们一起看看格力是如何把关每一个安装细节的吧。安装开始前，格力专业设计师会与您的家装设计师进行详细沟通，确认安装注意事项，例如设备吊装位置、管线穿墙打孔位置、主机电源线预留规格、室内风口开口尺寸等等。在安装材料摆放过程中，格力依然非常注重每一个细节。1. 设备摆放整齐划一，摆放在具备防水、防尘、防晒等条件的地方，贴心保护设备及材料。2. 冷媒管清洁并做好封口处理，防止碰撞受损。3. 保持保温材料内外表面干净清洁，排水管按型号进行堆放，确保使用时不选错管线型号。4. 施工安全非常重要，现场配备灭火器材，同时焊接用乙炔和氧气分开摆放。格力注重细节，确保动火安全。室内机的安装质量直接影响着空调使用效果及室内天花造型的美观性。那么，格力是通过什么方法确保室内机安装质量合格的呢？1. 室内机风口采用帆布软接，确保送风效果。2. 室内机吊装完毕后，使用专业水平测试仪检测室内机安装水平度，确保室内机使用效果。3. 室内机吊装完毕后，我们将对室内机进行全方位包裹保护粘牢，防止后期装修时有灰尘落入室内机。
中央空调室内机和室外机是通过冷媒管连接的。冷媒管是一对铜管，较粗的是气管，较细的是液管。冷媒管是空调系统的血管。格力是如何确保冷媒管制作质量呢？安装前清洁铜管内壁的杂物，用专业割管刀切割铜管，并用内外去毛刺器去除管口毛刺，用专业的弯管器弯管，确保无不规则变形，用专业的扩口器扩口，确保铜管连接的密封性，用专业的胀管器胀管，确保焊接密封性。同时，使用格力原厂出品的分歧管连接组件，确保性能更优越。格力是如何确保管路安装质量的呢？一、格力将管路固定间隔严格控制在 1.2 至 1.5 的范围，确保管路安装牢靠，又最大化节约材料，降低成本。二、采用套管固定，保证安装时保温棉不被挤压变形，不影响保温效果。在分歧管的焊接过程中，格力是如何确保焊接质量的呢？一、采用冲淡焊接，这样可以排进铜管内的空气，避免焊接时铜管内壁出现氧化皮，从而杜绝氧化皮在机组运转时进入电子膨胀阀导致故障。二、焊接完成后，采用高压氮气进行管内吹灰，保持铜管内清洁。三、焊接完成后，进行专业的冲淡保压、气密试验，确保管路系统无泄漏。空调室内机在制冷时会产生冷凝水，需要通过冷凝水管集中排放出来。冷凝水管的安装同样重要，我们建议将冷凝水管集中